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驱车自驾来到了位于上海市青浦区的潘龙天地。这边是瑞安集团打造的一片这种街区古镇式的商业，这边融合了历史文化和现代的商业，是非常有特色的一处街区。今天呢，正逢春节，我就来带大家看一看这边。就是今天的天气也非常的不错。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就是潘龙天地的喷泉广场。盘龙镇早在唐代天宝年间已有记载，当地于元代开始称作盘龙镇，明清两代称作盘龙镇。嘉靖年间，盘龙镇被倭寇捣毁，成为废墟。清代一度曾称为盘龙乡，民国时期又被叫做盘龙镇。清代中叶，盘龙镇当地形成了十字形街区。潘龙天地的前身是青浦区的潘龙古镇，还是蛮有历史的。潘龙地区也是曾经的商贸往来的重要节点。我记得刚开业的时候曾经来过一次，但是那天就是大夏天，特别热。今天的温度挺好的，很适合逛。而且尤其喜欢这种古镇、江南古镇的这种商业的氛围，可以大家来这边感受一下，还是挺不错的。这边是奈雪的茶，前边是斯凯奇的鞋店、衣服店。现在我们沿着这个方向去的就是潘龙古镇的韩琛广场，也就是他们的北市。可以看到前边有一个很有江南特色的一个石拱桥，这个旁边是一个汉堡店，旁边还有日料。每家店都有非常多的这个外摆，在天气不错、阳光足的时候，坐在外面休息吃饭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们已经到了那个湖边了，就在那个桥边。这边所在的地点就是韩琛南巷，从这个桥过去就是到韩琛广场和北市。侧着。可以看到大家都在这边拍照。它暖和蛮暖和的。这个下边是韩琛广场中的巨型红色大鱼。这个如果晚上它前面还有一些灯的装置，如果晚上打灯的话，可能会在这个水的面上，就是可能会更灵动的感觉。好，我们继续沿着这个桥下去。这边有围炉煮茶。我刚才是从那边这样绕过来的。旁边是 Teams 咖啡。这个上面吊着的一个个五颜六色的小金鱼，鼓着大眼睛。这个是吃蟹粉狮子头，还有各种的汤圆、烧麦。这个是一家冰店。可以看到它里面这种新春的装扮。面吧，吃哪个？芥菜吗？这边有唐朝板栗，
这里面是卖糕点蝴蝶酥。哎，这里面这是一个兔子先生，布兰兔。这家布兰兔好像在田子坊也有的，而且在田子坊还挺受游客的喜欢的。这个就是潘小龙的店，是潘龙天地的这边的一个 IP。然后发现它这边有一个画板，很不错。它有 YouTube、IG、Facebook 和 TikTok， 然后下边有韩文、英文的这些介绍，这个还是不错的。这个是传统佳节有一些限定的图章，就在这个后面来敲。这个就是它的一个 shop。限定款，免费购。好，上了这座桥就可以看到这条非常灵动的粉色的蛇，它应该晚上是亮灯的。我也要吃。大家可以看到这条蛇，它的蛇尾是在那边，然后它的身子在这边，蛇头就在那边了，还是挺不错的这个。这个河水还是很清凉的，很干净，可以能清楚的看到里面的这个水藻。戴口罩往上拉，往上拉。好，来，大家去，大家过来看着我。它这边的文化地图也蛮有意思的，就是这种类似于手绘，然后把这些很重要的以前的建筑都画上了。我们现在刚才有这个蛇的这个桥叫做香花桥，香花桥是文物保护，它是1340年由戴德荣出资建造，在乾隆30年和53年也数次修复。这边可以看到之前这个原本桥梁的构建的这个图，他把之前的那些石头构件全部用在了这个桥的这个附件。潘龙天地好像只有这一座桥，应该是或者是2座是原来的这种保护建筑。然后这边呢，它是有一个建筑可阅读，就是在上海的，包括恒富风貌区都是有这个的。你可以扫它的码，或者是就来获取它的这些相关的历史知识。然后潘龙天地其他的桥呢，都是后来建的，是为了这个整体的商业的通达性。所以这座香花桥，大家可以来这边一定要打个卡，感受一下它千年古镇的文化。现在要进这个店买一个冰激凌。我可以尝味道的吗？我想尝一下。还有咖啡。这个绿的是什么？这是一间意大利的品牌。好，谢谢。在香花桥这边是地点叫做十字南街，我们往南市这边看一看，这边人还是蛮多的。
真的是有各式各样的小店呀。我觉得在这边可以逛个大半天或者一天。而且这边有很多的国外游客，刚刚有听到了，日本游客、韩国游客，包括一些上海的当地人，还有很多人是从市区特意驾车过来的。盘龙天地在对52处历史建筑保护性修复的基础上，通过对历史故事的挖掘和重新解读，除保留的香花桥和凤来桥外，新建8座仿古桥，致敬传说中的九龙一凤，并结合项目现代的景观设计需求及典籍中的盘龙实景，打造了新盘龙实景，为现代人重现了这个独具魅力的水乡古镇。这个是 Ciso 咖啡，这里面的咖啡店就已经非常多了，你基本上走到每一条小巷都有。这里是牛肉面，马上要到午饭时间了，大家可能都在纷纷找餐厅，然后都进到餐厅里面去吃饭了。这个是吃云南菜的，右手边这个是波波利。也是吃偏西式的一些意面呀、牛排什么的，烤鸡。沿着这边往前走，就可以到城思故里烟雨廊桥。听这个烟雨的感觉就，如果是下雨天，可能会更有氛围和情调吧。这种古镇其实就包括去一些朱家角或者是苏州的一些同里啊。什么的，其实烟雨蒙蒙的时候去也蛮不错的。而且我之前有一次去那个绍兴，我觉得绍兴这个城市是非常值得大家去旅游的，因为它真正意义上的江南水乡和侨乡，桥非常的多。有一次我在那个晚上逛的时候，下着小雨，看到了灰瓦白墙，哇，有一阵那种景象，还有船，就特别的就被感动到了。希望大家有机会可以去绍兴走一走，然后我也有机会再去给大家再拍一拍视频，分享一下绍兴这个城市，而且也是鲁迅的故里嘛。这边是鲜榨果汁的，走到这边可以看到。这家是专门卖糖葫芦的。以前在北京冬天吃糖葫芦都是那种大爷推着那个车，糖葫芦扎在上面。来到上海之后呢，就很少吃到那种了。然后现在糖葫芦都是很小很小的那种，不像以前那么大了。这个大的还是蛮传统的。要一个洗果套盒。格格，它20。这个活动的餐车叫小包总，是卖一些绿豆糕和榴莲酥什么的。这个是卖上军宁波菜，应该是卖一些海鲜的干果制品的。可以看到宁波的一些特色，好像有一些宁波，我记得应该是有一些糟和酿、酒酿这种东西。宁波雪菜萝卜干、西湖醋大蒜，这里面都是宁波的一些小海鲜，醉香螺全是醉的，醉虾。这里是青浦酱菜，然后这边就是一些宁波的特色了。我刚刚看到有黄泥螺，对，这个黄泥螺，还有蟹糊、蟹块、醉香螺。这家宁波菜的这个店还是品种还是很全的，大家如果来这边还可以买一些特产带回去。这边是一个小的市集。应该是为了这个春节
最新的布置，整体的风格还是蛮漂亮的，很那种像中国传统的这种复古式的。这叫做攀龙水集，小朋友在这个拍照。下面就是这种石子路，石子铺成的。这边是卖草莓、橙子、五谷丰登、大橘、大荔。小朋友拍照。好大的草莓啊！他在付的是我的钱。我知道。一斤10块。对。我就要个这个。蛇，他要蛇。好。这里一个蝴蝶啊。好。嘟嘟要什么？1个30。嘟嘟要什么？你这个人有点过分。吃个鲍鱼鸡，刚刚吃了那个鲍鱼鸡，还不错。现在是下午2、3点钟了，人好像更多了。而且刚刚我问了一下，这边的很多店是可以支持 Visa 啊这种外币卡。但是也不知道是不是全部，最好还是可以问那个消费之前问一下，因为大多数好像都可以的。因为他们说这边外国游客还是非常多的，因为这边离虹桥机场和上海火车站特别的近，所以大家如果落地虹桥机场，可以不妨来这边玩一玩。这边的那个服务中心也可以寄存一下行李什么的，非常的热闹。所以瑞安集团打造的这个攀龙天地还是蛮厉害的，像新天地一样，因为都是他们这种做城市更新改造的。现在我们是在北市街这边旁边有一个 Bigger Space。这个是苏小柳点心，可以看到很多人在这边喝下午茶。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现在在的位置，就是韩春巷，再往前就是北市街。北市街这边可能会有一些卖文创类的东西。这边有一个宠物生活体验馆，应该是撸猫的这种。这个右手边是平成屋。顶上挂的这种淡紫色的这种灯笼还是挺好看的。那这边是画眉联名，大家在排队去那边买化妆品，应该是。这个右手边也是一家很有创意的店，叫 Rainy and Cloudy。这边这个区域就是有一些卖
围巾和衣服的。这边是龙云巷。这边的2楼也是可以上来的，然后也有一些餐厅。从上边往下看，看到这个河流小桥，还有一些游客，还是挺不错的一个景象。这2楼可以坐扶梯下去。有点太异了。好想笑啊！是狗狗同款 CD 都。这家店很有别致的景色哟，驻唱 live band。好的，现在我又回到了最开始我们来到盘龙天地的起点，就是喷泉广场。那么今天我带大家来到盘龙天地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带大家感受春节的这份热闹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，祝大家春节愉快，身体健康。